将军太不识人了，在外面偷偷养了18年的妻室，女儿都跟小姐一样大，这是把您的脸面放在地面上踩啊！夫人，万万不可！这和离书一旦写下，就不能回头了呀。随家女一生情，娶此等人为妾。念念，你。娘，听我的，别和离。升官发财死丈夫，这破天的富贵，凭什么让给外人？我叫沈念，镇北将军府嫡女。眼前的人是我娘苏婉。上一世，她发现爹养了18年的外室，愤而和离，净身出户。3天后，上旨到。奉天承运皇帝诏曰：镇北大将军沈策为国捐躯，爹战死沙场，被追封国公，那外室便成了国公夫人。叩谢隆恩。臣父领旨。他们身着锦衣华服，摇身一变，成了镇国公府的新主人。而我娘穷困潦倒，疾病缠身，命死血中。我重生回到娘写和离书的那天，让父亲战死的前3天，我绝不会再让上一世的惨剧发生。娘，你相信我，给我3天，只要给我3天的时间，就能扭转一切。念念，你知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？你爹他骗了我整整18年，你让我如何自处啊？你让我如何面对这满城的唾沫星子？唾沫星子能当饭吃吗？苏儿，你清醒一点！现在和离，那沈策会给你1分钱吗？你以为那个野女人会让你带走一切值钱的东西吗？娘，我问你，现在和离，我们要住在哪里？吃什么穿什么？我怎么会生出你这样的女儿啊？你爹在外行苟且之事，你不以为耻，反倒对这件不义之财起觊觎之心啊！你不义之财，这将军府的一草一木，每一件靠的不是你带来的嫁妆。那沈策不过就是一个从死人堆里爬上来的穷小子，他若不是娶了你，凭什么能爬上这大将军之位？娘，这些都是你的，你凭什么要让给一个下贱的外室和他的野种？你要我如何呀？我又能如何？让我一生万事共处一室，还是任凭他的孩子唤我做母亲啊！不，我要他什么都得不到。3天之后，一切都会不一样。不好了！
夫人，小姐，外面一个自称柳夫人的女人带着一个小姐前来，说是奉将军之命要搬进来住。这可怎么办呢？慌什么？兵来将挡，水来土掩就是。怎么？是我这个狄小姐说话不管用？我是觉得小姐有些不一样了。娘，您先回去歇息吧，这事我来处理。可你也未曾听见过，这要是吃亏了可怎么办啊？您放心，我不会吃亏的。五妈，带娘回去歇息。是，小姐。走，让我们去会会这个柳夫人。是，小姐。娘，这就是爹的家。没错，这也是我们的家。听闻沈家主母苏婉性子刚烈，正跟爹闹和离呢，正好顺了我们心意。是，等他们离开以后，沈家我就是主，而你就是沈家的大嫂子。姐姐呢？我奉将军之命前来，将军说我身子弱，外边风大，他让我先住主院暖阁里养着，怎么出来个姑娘家应付？前世我娘就是被他这句搬进主院，气得当场吐血，彻底心死。沈家主女身子抱恙，正在静养，府中一切事务。你算什么嫡女？赶紧滚开！我爹可是天下第一大将军，他回来打死你！一个野种也配谈爹？一个野种也配谈爹？你说什么？我说的话你没听见吗？一个野种也敢在我面前劝废？上一世，沈云福做了国公府千金，为了我娘，我这个真千金成了他身边的侍女。他在宫宴上被皇帝看中，安排在太子身边，后来成了太子妃。这一世，我要夺回我的人生。啊，原来是念念小姐，你怎么能这么说呢？云福可是将军最喜欢的女儿，我腹中你还怀着将军的骨肉，将军最疼我了。他还特意嘱咐我，到了府里就住主院，也好和姐姐亲近亲近。怀孕，前世可没有这一出。看来为了能尽快生我，他真是无所不用其极，连怀孕这种谎话都编得出来。是啊，我可是怀着沈家唯一的男人。我爹的妾室，进门都要从侧门走，当着主母的面要自称奴，见了嫡子嫡女要行跪礼。我可是再者，你算哪房子的妾？谁给你的胆子敢走正门？在主母卧病之时，妄议主院归属。你没想到苏婉的女儿竟如此牙尖嘴利，句句拿规矩压着我。念念小姐，我只是奉将军之命，你怎能这般羞辱我？我好歹也是将军心尖上的人呢。真是笑话，一个上不得台面的外室，
也敢提心奸二字？你说什么？我爹若是把你放在心上，为何18年来不给你个妾室的身份？为何一直把你养在城外，从未踏进将军府一步？你个死丫头，怎么被我说中了？沈念，你敢这么羞辱我们母女，当真不怕我爹收拾你吗？只怕你爹是没有结婚。管家，小姐，您吩咐。按沈家家规，妾室及无名分妇人冲撞主母，言语不敬，应当如何处置？回小姐，当掌嘴20，罚跪祠堂2个时辰。你敢？我可是将军请回来的贵客，你凭什么罚我？就凭我是将军府唯一的嫡小姐，我娘是圣上亲封的2品诰命夫人，而你无名无分，还带了一个来路不明的野女。就算今天把你打杀了扔出去，也是应当。现在受些苦没什么，等你爹得胜回来，我让他全都还回来。可是他现在都要长您的嘴。书中若能得胜，被册封为国公也是有可能。你将来可是要做国公府的小姐。来人，掌嘴！娘，放手！放开我，娘！娘，放手！把他们拉到祠堂去，罚跪2个时辰。沈念，你个丫头片子，可别太过分了！罚跪后，带到柴房旁边没人住的废院，没有我的允许，不准踏出院门一步。1日3餐就按照府里3等下人的份例送去。沈念，你个小贱人！贱人！我爹得胜归来，不可能饶得了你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你爹不会得胜归来，3天后，你爹就会战死。柳如月，这才只是开始，你带给我加倍的还回来。府中并非所有人都对我娘忠心耿耿，有不少人知晓父亲对柳如月母女的宠爱，定是盘算着该往哪边站队。我要断了他们的念想。小姐，人都到齐了。你们对柳氏母女有什么要说的？大小姐，柳夫人毕竟是将军的人啊，如今她怀有身孕，你把她安置在废弃的院子里，这要是传出去，恐怕对将军和您的名声也不好啊。是啊，小姐，这冤家宜解不宜结，柳夫人性子温顺，不如……夫人和小姐心善，只要你们可以摆个头，就给你们一些吃食。哈哈哈哈哈！前世，他就是第一个投靠柳如月，没少帮着欺辱我和我娘。大小姐，您毕竟年轻，又是个闺阁女子，这偌大的将军府还要靠我们这些人来操持啊！我是年轻，可我知道，上个月你小儿子在赌场欠了500两，第2天就还清。小姐，你这什么意思？我不懂啊。不懂。这是采买处的册子，上个月15，你从晨曦王记
才买了20匹上好的熟子，花了1200两。可实际上，你只买了10匹粗布，花了100。剩下的银子去哪了？小姐，这账本没有问题，我确实是。难道要我去把晨曦王记的掌柜派来，跟你当面对质？小姐饶命！小姐饶命！小人一时糊涂，以后再也不敢了。来人，偷窃府中财物，按沈家家规，杖打50大板，拖出府去。他的所有财物都归府库所有。小姐，你不能这样对我，我可是将军的人啊！从现在起，这府里只有夫人的人和我的人。小姐饶命！小姐饶命！我可是将军的人，小姐！哎呀，小姐！你们对我的处置可有异议？小人不敢，一切全凭小姐做主。很好，吴妈妈，老奴才，从即日起，你就是府内的总管，负责所有下人的调配赏罚。是，小姐。钱管家，小姐，以后你就是府内大总管，负责府中一切事务。是，小姐。我母亲身子抱恙，父亲又出征在外，即日起，府中钟会由我代为掌管，所有账房库存都交到我面前，敢阳奉阴违者，马管事就是你们的下场。是。柳如月，我要让你彻底翻不了身。沈念这个贱人敢这么欺负我们，娘，我们就这么受着。将军出征前，让其副将张彪照应我们母女俩，等他明日寻来，定养那个贱人。这束京郊的温泉庄子，是我爹前几年买下送给柳如月的，修容费用每月高达数百两。这庄子里似乎藏着比贪墨钱财更大的秘密。念念，娘，娘，你怎么还没睡？来看看你，我竟不知我的女儿有如此锋芒。不露锋芒，压不住豺狼。他们不是来讨生活的，而是来抢位置的。我的念念怎么突然就懂事了呢？管得了人了，也看得懂账本了。小姐，夫人，张夫家的人闯进府了。张彪，你爹的副将，他来干什么？想必是来帮那柳氏母。走，去会会他。嫂子，末将听闻府中有人苛待将军骨肉，特此前来问个明白。张副将，这是沈家的家事。家事？大将军出征前把柳姑娘母子托付给我，这也就是我的事儿。你看看，把将军的女人孩子关在柴房旁，还要活活饿死他们。天下竟有如此恶毒的女人，不配做我兄弟的媳妇儿。张大哥，不怪姐姐，都怪我命苦，只求姐姐给岳父一个名分，他才把养了10余年，受足苦头。
能让孩子认祖归宗，我就心满意足了。这才是你的真实目的，让你女儿上了族谱，将来就是沈家小姐，好把我踢出去。认祖归宗总要有个凭证吧？眼下老爷不在府中，如何验得？将军此前在我处梁上，这块手帕上有他的血迹，可以用来验亲。一块擦过血的旧手帕，就想用来验亲。柳夫人的话可真是可笑。什么意思？难道我还造假不成？张叔叔，你看他们说的这是什么话呀？够了！欺负人也要有个度。柳夫人都同意滴血验亲自证身份，你们为何不愿？好啊，既然柳夫人这么想验证这个假千金的身份，那么验一验也好。你说什么？但我有个条件，为是公平，还请您去请几位沈家族老，再请2位与我父亲交好的将军同僚。年纪虽小，但却比你娘懂事。好，就这么定了。明日5时，我去找人，祠堂开宴。念念，他们分明就是有所准备，你为何要答应啊？他们有准备，我也有准备。这是西洋的灯油，最清亮的那种。明天宴亲用的水，我会让春桃去准备。娘，油水不相容，只要往明天宴亲的水里加上极少量的这个，无论是什么血都融不起来。你何时准备的这些？梦里准备了很多年。听闻大小姐善妒狠毒，容不下将军唯血脉，把柳夫人和小姐关在柴房，只给冷饭馊菜吃。可不是嘛，柳夫人的肚子里还怀着一个，保不准就是个男娃，是沈家继承人。这要是一尸两命，将军回来可如何交代？我娘肚子里怀的就是弟弟，有郎中把过脉，还没有出生就知道是男是女，这郎中还真是厉害。够了，你怎么如此刻薄？苏婉，这就是你教出的好女儿？有其母必有其女，难怪沈策在外养妾室。你不是闹着要和离吗？还不去写？娘，你看到这些人的嘴脸了吧？沈家能有今日，完全是靠苏家支持。如今苏家落伍，他们就急着把我们赶出去。念念是我的女儿，容不得你们在这说三道四。你们母女赶紧让位置，旧人不去，新人也进不来。新人进门总归有个章法吧？既然都同意滴血认亲，那么今日便在祖宗面前验个明白。我父亲为国出征，血脉不容混淆。开始吧。开宴。不容！什么？真的不容？不可能！不可能！拦住他！他谁有问题？是沈炼动了手脚，他害我，他害死我母女俩！贱人，你判我进沈府用卑鄙手段！
张叔叔，我看书上说，血浓于水，血脉相融，血滴进水里会自动相连。为什么我爹的血不认这个女儿呀？贱人，是你换了水，你派我跟你抢位置。一个野种也配跟我争抢？我不是野种，我是沈家千金。是不是沈家千金不是你说了算？现在结果已出，你就是个野种。你，各位族老，还有什么话要说的？这到底怎么回事？是他会妖术，我是冤枉的，岳父就是将军的女儿。现在结果已出，你还敢狡辩？这个女人带野种进沈家门，混淆血脉，为奇耻大辱，还请各位族老惩戒。还请族老们惩戒。我是将军的女人，你们不能惩戒我。说的不错，将军在外出征，我们怎么能动他的女人？还是要等将军回来再发落。理当如此。好啊，身为族老，却不能公允处事。我是无所谓，可今日的舆情若是传出去，看看丢的是谁的脸，看看你们还怎么服人。那你看看如何？柳氏混淆血脉，污蔑嫡女，按沈家家规，该杖责20，罚跪祠堂2日。你个姑娘家家，心肠却如此歹毒，你真是想要我的命啊！他才多大，妈果断，他这寻常男人都比不上。我活了2世，又怎么能让悲剧重演？执行家法！不许打我娘！我娘肚子里面怀着我爹的儿子，若因此滑胎，你们谁能担责？对，真动了家法，腹中胎儿肯定保不住啊！你一个野种，也有资格说这样的话？我娘用的是沾有我爹血迹的陈旧手帕，使得滴血验亲的结果有误。我要等我爹回来重新验过，才能作数。于福，你可真是害了你娘了！要是你爹知道你不是他的女儿，等他回来，恐怕就不是杖责20那么简单。还请族老们从轻发落，等我爹回来再次定夺。说的也有道理，柳氏腹中已有沈家血脉，不管如何也不能杖责一个有身孕的妇人。谢族老体恤。好啊，既然怀有身孕，那便请郎中来把脉验证吧。你莫不是怀疑我是贾月？你都会混淆血脉，带野种进门了，假孕又有什么奇怪？你竟敢这般污蔑我！是不是污蔑？请郎中来把脉查验便知。沈念，你这是要逼死我们母女俩！来人，我是将军的夫人，岂能容你这般侮辱？今日我便受你这20杖责。但是，若是将军的血脉流失，那就是你的责任。娘，让他打便是。若是因此滑胎，看他怎么交代。好啊，玩这一套是吧？既然怀孕不能张嘴，那么长嘴总行了吧？长嘴总不会滑胎了吧？沈念，你别太过分了！我是按族规行事，带野种进门就该伸刀惩戒，要么长嘴一板，要么请郎中过来当场检验把脉。竟如此歹毒，那手帕上的血是谁的还不知道？你肚子里有没有胎啊？
你自己清楚。这打，你是非挨不可。沈念，你敢这么对我娘？等我爹回来，非打死你不可！我等着。来人！柳氏混淆血脉，诬陷嫡女，掌嘴100。将军是我淑珍吗？将军回来，我定当你生不如死！那也要你的将军无语。带走，给我打！娘，娘，你放心，只要你不写和离书，不自己离开，他们就不能赶走我们。娘真是白活了。将军不在，滴血宴前有误也不一定。我要亲自去禀报将军。随便。另外，我再奉劝一句：小小年纪不要这么心狠手辣，得饶人处且饶人。这算什么？等明日，爹的死讯就会传来，那时他们才会真正绝望。娘，您没事吧？哎呦，沈念那个小贱人，疼死我了！等我爹回来，我让爹打死他。本来就听闻苏婉要写和离书，要离开将军府，这才想着提前把你带上门。可现在看来，你根本就没有想出他的意思，是沈念在作害。是啊，他怎么能这么有心机？哦，对了，他已经知道我假孕的事情，这事儿怕是瞒不住了。那怎么办呀？原本想着靠假孕顺利进入将军府的，现在却成了麻烦。要是假孕被发现，爹知道了也会生气的。你娘早有办法对付，不然我怎敢假孕呢？娘，这是什么？这叫服下会腹痛出血，状若小产，但伤身慎用。走，跟娘认错去。认错？我原本就是要把华太之事嫁祸给他。将军早就厌恶了苏婉，要是他知道孩子被他们害死，定会打死他们的。走。姐姐，那个小姐，妾身知道错了。谁给你的名分，敢在我娘面前自称妾？柳氏，请注意你的言辞。是我无名无分，不该自称为妾，是我鬼迷心窍，贪图财富，才想的要滴血认亲的法子，没想到手帕成就，宋明反被聪明误。我也错了，不该顶撞小姐的。你们又要耍什么花招？我们真的知道错了，愿意接受一切责罚。还请姐姐和念念小姐为我和云父留条生路，让我们留在府上伺候姐姐，我们可以做牛做马。看来
还是不敢承认自己混淆血脉。念念小姐，我怎么做你才能原谅我？我要你死，就原谅你，你做得到吗？念念小姐，我真是知道错了。念念小姐，我们可以当牛做马，只要你不打我娘。赶紧松开！你们这是干什么？赶紧放开！念念小姐，你要是不原谅我，我就惭愧不起。赶紧松手！沈念，你敢踢我娘的肚子？娘，出血了！流血了，那腹中胎儿定是保不住了。这可是将军的骨肉啊，说不定是个男丁呢。我的肚子，娘怎么样？我动都未动，装的可真像。看来是有备而来。向你求饶认错，求你放我们母女俩，你打我骂我都可以。我怀的是将军的骨肉啊！将军的骨肉，你可真敢说！沈念，我们都给你磕头认错了，你还要怎样？你踢我娘的肚子，害死我爹的孩子。别回来，我要你死！这才是你的真面目，终于把你的目的露出来。不过，我不是沈策，不会被你们的花招所蒙骗。念念，你的意思是，这柳氏她并未怀孕？没错，她是假孕。明明是你让我跨胎监护，却说我假孕以逃罪责，你心机实在是太深了！哎呀，我的肚子好疼啊！我的孩子，将军，你快回来吧！哎呀，我心机深，你借此机会推脱到我身上，让假孕之事消除，可真是一石二鸟。在场的人都看到了，就是你踢我娘的肚子。不妥，我就没想到，假的真不了，真的假不了。哎呀，我的孩子啊，娘对不起你啊，娘没能保住你啊。小姐，她身下有血，已然见红，看她样子不像是假的。就算是流血，也不一定是花胎。你不是人，你害死我的孩子，你还说出这样的话！若是别人，可真就信了。可你遇到了我，只要请大夫来，一验便知。这里是沈家，你想说什么就是什么。等将军回来，他定会为我做主。岳父，让我走。怎么，这就要走？看来是不敢验了。不过你们走不了。夫人、小姐，宫里的化御医到了。华御医，念念，是你请御医来的吗？不是我。那他为何深夜造访？苏夫人、沈小姐，听闻府上夫人身体不适，老朽奉皇后娘娘口谕，特来请脉。皇后娘娘，母亲虽然是二品诰命，可与皇后并不相属，为何会有如此安排？不管如何，华御医来的正是时候。命妇谢皇后娘娘垂爱。这位是为何裙下有血污？
有劳御医跑这一趟了。家母身体尚可，倒是这位柳氏说怀了父亲的骨肉，方才跌倒见了红，以免他信口雌黄污人清白，还请御医为他现场诊断一下，看看一验真假，以免他日后又找此理由扰乱家门。既涉子嗣血脉，确应谨慎，老朽便瞧瞧。不敢劳烦御医看诊，我腹中的胎儿滑落，你是他的命数。意外滑胎，若不及时调养，恐生恶疾。老朽身为医者，岂能坐视不管？你这脉象滑稽浮躁，乃药物催发所致，并非喜脉。你胡说！我明明就是滑胎见红。见红？观你出血色泽气味，并非真正的胎漏之血，倒是生出血，混合了某些刺激宫缩的寒凉药物所致。这是什么意思？他根本未曾有孕，此番腹中出血，乃服用了虎狼之药，强行制造小产的假象。你胡说八道！你是什么御医啊？你明明就是庸医！我明明是滑胎见红，你却说我假孕！你就是沈殿找来污蔑我的庸医！你这妇人假孕骗人也就罢了，竟敢质疑老朽宫廷御医的身份！柳夫人，这饭可以乱吃，话可不能乱说。这华御医乃是我大康第一神医，他还会诬陷你不成？娘，怎么办？假孕真宠，药造滑胎，陷害嫡女。柳如月，你说我把你算计父亲后院和名声的这些事告诉他，他还会如此宠爱你吗？会！将军最爱的人就是我。你们怕是不知道，我和将军早就相识。你娘嫁进府当日，他便为我买下宅院。你给我闭嘴！怎么？怕你娘听下去，怕她会被气死是不是？让他说，我也想听听你爹背着我到底还做了多少事。那他做的可多了。他用你的嫁妆供我吃穿，你当时为将军减衣缩食，没想到穿金戴银了。是我遇人不淑，幸好我的念念及时提醒。念念，你说的对，我不能离开将军府，这不是清高，成全。你以为你能留得下？你不写和离书，等将军回来就跟你一纸情书。你做了那么多恶事，你以为沈策还会要你？将军此次会平战功，封获国公，他会以功请旨，引我进府，休妻立室，让我做夫人。到时候，你和沈殿都会被赶出府。等我爹回来，都得死。你们的好日子不多了，等将军回来，我就是沈家的主，云佛就是沈家的大小姐。真是不见棺材不落泪，明天你们就等着受罚吧。来人，把他们给我拖下去，严加看管。是。华御医，是皇后娘娘让您来的吗？是。
多谢御医明察秋毫，还我母女俩清白。今日之事，就请华御医如实向皇后娘娘禀报，沈家的家事让娘娘见笑了。小姐虽未出阁，处事却极有章法，老朽定会如实回禀。夫人，小姐，老朽告退。我与皇后娘娘并未相熟，此夜之事又事发突然，这皇后娘娘为何要帮我们啊？我也不知。算了，不要再想了。明日他们就会受到惩罚。柳氏的话，您别放在心上，他不会得逞的。经历了这么多事儿，娘也知道该怎么办。殿下，按您吩咐，我已去过神府，见到沈念了。见到了。沈家嫡女聪慧非常，就算微臣不去，她也能从容应对。只是臣不明白，殿下是如何知晓柳氏假孕？这是秘密。小姐，您让我查的柳氏住的京郊温泉庄子果然有问题，这是支出账目。沈云福的生父找到了。小姐，若不是您让我查，我断然不敢相信那柳氏还真敢做出这种事。这么说来，是找到了。找到了，跟柳氏私通的人姓王，是一名货郎。没想到跟柳氏私通的竟然是这样的。派人去把他给我找来，我有带路。是。只可惜我那抛妻弃女的渣爹是不会知道。我让你备的东西备好了吗？备好了。可是府上无人亡故，为何要备殡葬之物？我让你备，自有让你备的缘由。去正厅吧。是。念念，你为何让我着一身素装，还在这堂厅候着？不止我们要候着，柳氏母女也要候着。夫人，小姐，人带到了。小贱人，请我们来干什么？请你们来看一出好戏。前世被战死的消息是在河灵溪写下的第3天傍晚传回京城，看看时辰也差不多。夫人，小姐，边关传回军报，现在已经送进皇宫了。边关传回军报，现在已经送进皇宫了。是将军，肯定是将军打了胜仗。云禾，肯定是你爹的捷报传到京城了。娘，终于有爹的消息了，我要向爹告状。你爹立了大功，等他回来，他们全都要死。听到了吗？将军的捷报已经传到京城，他很快就要回来了。你们现在下跪给我磕头道歉，兴许我还能让你们再好过一些。你没说错吧？让我和娘给你磕头赔礼。没错，你娘要向我磕头，你要给云府磕头。柳夫人，我看你是犯癔症。柳氏，这个当家主母还在这儿坐着呢。好，暂且让你们松坦几天，反正你们的苦日子马上就要来。元福，你爹的捷报传到京城，我们终于等到
这一天有没有可能不是捷报？不是捷报是什么？放生。去传旨吧。是陛下。宫里送来消息，将有旨意传到神府，你们母女俩就要完蛋了。娘，他们已经知道怕了，要不然怎么会让我们在这儿候着？怕？哼，晚了，现在就算给我磕100个头也没用了。我让你们在这儿候着，可不是让你们疯过，而是让你们知道什么是绝望。可笑，考试终于要回来了，沈念、苏婉不要死！圣旨到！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镇北大将军沈策与余官以身先士卒，力抗北敌10万大军，为国捐躯，壮烈成人，朕心甚痛。娘，撑住，好日子要来了。不可能！将军他天下无敌，怎么会战死？怎么可能？我爹英勇不凡，怎么可能战死？肃静！念沈策将军护国有功，特追封其为1等镇国公，世袭罔替。镇国公世袭罔替，这是破天的富贵啊！其妻苏氏婉，出身书香，端庄审慎，教女有功，朕心甚慰，特封为1品镇国夫人，赐金色宝印，享国公府一切荣光。钦此。1品高明夫人，享国公府一切荣光。镇国公夫人苏氏接旨。娘，臣妇苏婉叩谢皇恩。这些荣耀都是我的，我才是将军的夫人，我娘才是镇国夫人，我是镇国府大小姐。圣旨是给我的，对不对？将军最爱的人是我，这一切本该就是我的。我娘才是1品诰命夫人，苏氏不过是被我爹厌恶的弃妇，她凭什么得到这些？苏夫人，他们是魏公公，不过是痴心妄想的可怜虫。既然如此，就好生处置。沈将军刚被追封为镇国公，传出去有损镇国公府的声誉。公公请放心，镇国公府的声誉不会有损，我的声誉镇国公府的声誉不会有损，我的声誉也不会有损。这样就最好。苏夫人，节哀。有劳公公了。贱人，把圣旨交出来！圣旨给了你，镇国夫人1品诰命夫人的头衔就是你的了吗？
你不是要写和离书离开沈家吗？为什么不离开？为什么？就差3日了，这些本该就是我的。是啊，差点就是你的。我是将军最爱的女人，我什么都没有。不，这不公平，这不公平！公平？当你背着我娘，跟我爹你侬我侬时，当你用我娘的嫁妆穿金戴银时，你可想过公平？你给我闭嘴！你娘都要写和离书了，是你拦下的；我都要进将军府了，是你让我一无所有。都是你这个小贱人，原来你才是罪魁祸首！我要你死！干掉！我要你死！这一巴掌是替我娘打的，为她这些年错付的光阴和真心。走，去！都写了和离书了，还想回来，真不要脸！我娘是写了和离书，可他们还有10余年夫妻情分。我娘病了，求求你们救救我娘吧！将军早就说了，他最爱的人是我，你们的夫妻情分又算什么呢？这一巴掌是替我自己打的，为你让我和娘受的气。夫人，求求你，救救我娘吧！那你给我磕100个头，我就救你。夫人，我已经磕够100个了，你能救救我娘了吗？你还真磕啊，真是个天真的孩子。但别说你磕100个头，就算你磕1000个头，我也不会救你娘。要不你也给我磕100个试试？你敢打我娘！岳父，念念，怎么处置他们，交给你了。怎么处置他们，交给你了。所有人给我听清楚了，此2人与我郑国公府无半点干系，他们不是什么贵客，也不是什么未来主子，只是2个妄图攀图富贵、混淆血脉的骗子。来人，把他们拖进柴房，没有我的命令，不许给1滴水、1粒米，让他们也好好尝尝没有饭吃的滋味。是。沈念，你个贱人，你不得好死！放开我！我是国公府小姐，你们这群狗奴才！娘，现在您是郑国公夫人了。只是3天时间，你仿若脱胎换骨一般。若是没有你的阻拦，娘怕是早就写下了那和离书。就算为了你，娘也会守好这一切，做好这个郑国公夫人。这府中再也没有人敢欺负我们了。刑部尚书刘大人前来吊唁迎宾。武威将军前来吊唁迎宾。真是风光啊！满朝文武都来了吧？
这陛下亲笔提了国之栋梁的匾额，就冲这一点，全都得来呀！走，进去吧。行。哎呀，我的女儿啊！哎呀，我的女儿啊！你们沈家仗势欺人呐！我女儿为沈将军生了女儿，怀着沈将军唯一的儿子，如今沈将军尸骨未寒，你们想把他们还我抵死啊！他们果然来了。我可怜的女儿啊，我苦命的外孙女儿啊！哎呀，我那还没出生就胎死腹中的外孙啊，这沈家没天理呀！欺负我们小门小户，没人撑腰啊！什么意思？楚国公有外室？这意思是说还有个女儿，肚子里还怀了个儿子。这国公夫人的手段也太狠了点吧！我倒是听过一些言语，好像是沈小姐做的，把那柳氏母女整得凄惨呐。沈家小姐还未出阁，能懂什么？家门不幸啊！看来这国公府福也不是那么好抢吧？你们是什么人？我们是柳如月的家人，是你爹的岳家。哦，岳家，我只知道我爹有一个岳家是江南苏家，怎么还有个岳家是柳家？你们是哪来的骗子？敢在我爹的灵堂前闹事！敢在我爹的灵堂前闹事！我们家如月虽然没名没分，可是他跟了将军整整18年，还为他生下女儿，怀下骨肉。将军不在了，你们就要把我们赶尽杀绝吗？还把我女儿和外孙女囚禁起来，天理何在？是啊，诸位可得给评评理呀！我们小家小户就该死吗？就是这不气人。够了！各位大人，各位叔伯，我爹尸骨未寒，就有蛀虫想要侵占我镇国府的家产，今日还请各位做个见证。永安6年，我爹为柳氏在京郊购买了一处温泉庄子，花费白银12000两。永安7年，柳氏以母亲生病为由，从我爹这支出白银3000。永安8年，柳氏又以兄长要娶妻为由，支出白银5000两。10余年来，柳氏一个上不了台面的外室，林林总总从我爹这骗取财产、房契、田产、金银，总共10万余两。 10万多两呐，这么多银子，够一个普通人花好几辈子了。就是啊，刘老爷，我想问问你的女儿是金子做的，还是银子做的？我难道说错了吗？18年的时间，她花费了数十万银元，你们用骗我爹的钱，在老家买宅子、置田地，全家身上穿金戴银的，怎么到了我爹灵堂前，就成了被欺负的小门小户？怎么了？我女儿给你爹生女儿养儿子，花点钱怎么了？是啊，我女儿不明不白的给沈大人做了18年外事，
这不是应该的吗？快把我妹妹放出来！别以为你们能无法无天，今天没个交代，我们就是告御状！告御状！哎呀，没天理呀！欺负人呐！怎么闹成这样？都是一家人的。沈将军啊，您的在天之灵可得看看啦！你的念念都被他们欺负了。要不花些钱把他们打发了去？今日宾客多，你爹又是陛下刚刚追封的郑国公，岂能有污点？您说的没错，我确实要帮爹洗清这个污点。不过不是为了他，而是为了您。您在这国公夫人的位置上坐得更稳固。你想怎么做？来人，去把柳氏母女带上来。是，小姐。带他们做什么？他们撒泼打滚的，不好控制。放心，您就看着，这好戏才刚开始。小姐，柳氏母女到。娘，吃苦了。就是他打我娘亲，把我们关在柴房不给饭吃。哎呦，简直是欺人太甚呐！给饭吃太远。你睁开眼看看吧，你是个我妹妹，他们却逼死我们母女俩呀，将军！我才是国公府大小姐。大家听到没有？今日就当着各位大人的面，替你这个说法。让我让渔夫入左府分一半的家产。要，我们就去敲灯笼鼓，告御状，让天然都听命。这真是国公血脉流落在外，怕是不妥啊。沈家主母来自书香门第，素来温婉贤淑，没想到竟是这么狠辣。是沈家小姐，人家厉害。一个滴血认亲都不相容的野种，也敢上我们沈家的族？那是你动了手脚，那是你害我们！娘，将军生前最疼爱云福，诸位要是不信，可以到城外的别院打听打听，谁不知我们云福是将军的心尖肉啊？心尖肉，柳夫人，你真要我当着这么多人的面，把你那层皮给扒下来？云福就是将军不可争议的女儿，你能有的，我们云福都要有。别看着我爹不在了，你就想说什么就试试，少跟我说这些。今日要是不能让我满意，我们就要去告御状。对，告御状。对，告御状。真是不见棺材不落泪。来人，给我带上来。夫人、小姐，人带到了。柳夫人，这人你可认识？我不认识。当真不认识？如月，还真是你！别这样，我不认识。沈念，你又在做什么害？你这
如玉，这就是我们……不是，他不是。柳夫人看着有些心虚，那我来问吧，你叫什么名字？回小姐，小人叫王武，是个货郎。王武，那你可认识柳夫人？认识，小人20年前在老家走街卖货，柳娘子常来买我的针线，我们还……你哪来的无赖，敢高攀我？啊，这块鸳鸯手帕，你可认识？这是当年我送给他的呀，这可是从江南淘来的丝绸呢。闭嘴！胡说八道什么呢？我怎么胡说了？这上面血迹还是我的，我当年切了手，你拿这手帕给我包扎的，你忘了？就是。妈，你个死谁呀？你再说！柳夫人，请自重。念念，这怎么回事啊？您还没看明白吗？这位王武是柳如月的相好。这位王武是柳如月的相好。怎么办？吵！我不认识他，我跟他半点关系都没有啊！认不认识，可不是你说了算。那这沈云福他……这沈云福不应该姓沈，而应该姓王。你口口声声叫沈侧为夫，实际上这位才是你。不是，我爹是郑国大将军，是国公，不是什么货郎。福儿，你左脚脚底有颗红痣，对不对？你娘当年那晚生你的时候，我还偷了只鸡，给她炖汤来着。娘，你说句话，你告诉他我是爹的女儿。我是国公府大小姐，不是什么货郎的女儿。哎，你这死丫头片子，跟你娘一样没良心。怎么了？当我闺女丢人啊？都是你个贱婢害我妹妹，我打死你！拦住他！想必诸位都已经看清了，柳氏用情夫染血的旧帕，冒充将军血脉，挟女讹诈。这柳氏没有资格进我们沈家的门。这柳氏没有资格进我们沈家的门。就算是这样，将军最疼爱的也是我。他跟我说了，会迎娶我进将军府，让我做正室夫人。最爱的人是你，没错。你真以为我爹傻？他征战沙场这么多年，什么样的人没见过？你以为你的那些小伎俩，他没有看穿？你什么意思啊？你怀的那个野种，我爹早就知道了，所以迟迟未把你娶进门。只不过他不想对外声张而已。你胡说八道，将军他……你看这上面写的字，武妻苏婉清姐，这是我爹出征前留下的。这信上说，要是他意外征战沙场死了，就由我娘全权负责你和这个野种。早就不会说出这样的话了。我爹的字迹，你应该认得出吧？你所说的爱，根本一文不值。将军怎么会这样？事到如今，想必诸位已经明白了。刑部刘大人，请问依大康律，柳氏
以监生子冒充功臣嗣，该如何处置？该如何处置？主犯流放3000里，从犯杖100，赃款追回，家产抄没。你们犯的罪行自会由朝廷惩治，而你们欠沈家的钱，必须要追回。丽丽小姐，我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夫人，我错了，我可以还钱，不要把我关进牢里。还钱？你拿什么还？我在京郊还有温泉庄子。那庄子本来就是沈家的，跟你有什么关系？那我还有钱，我爹娘也有，可以拿那些钱来还钱。不要把我们流放，只求你们。你乱说些什么呀？明明是你骗的钱，跟我们有什么关系啊？娘，你怎么能这样？如月，你娘说的没错，是你生养野种，企图欺骗沈将军。夫人，念念小姐，这些卑劣之事都是他一人所为，我们是毫无知情啊！要罚就罚他一人，我们是无辜的呀！闭嘴！我没有你这么下贱的女儿，我没有你这么下贱的女儿。爹娘说的没错，你怎么那么贱呢？放着沈将军欠事不做，跟这个货郎厮混，还生下个野种。丽丽小姐，是他骗了沈将军，占了沈家的家财，跟我们没有关系啊！想流放就流放他一人好了。你们柳家贪心不足，罪孽深重，满朝文武都看你，谁也救不了。沈小姐，饶丽丽小姐，饶哎呀，丽丽小姐呀，哎呀。刘大人，麻烦。来人，把他们带下去。接上我！柳氏罪大恶极，只是流放太便宜他。春藤，小姐，欠条已经拟好。看在你服侍过我爹的份上，我就给你一次机会，只要还上了钱就可以。签了这个，就放你走。居然李如月欠郑国公府白银10万两，限期半年还钱，逾期不还，母女二人自愿为奴，终身抵债。怎么样，没欺负你吧？这么多钱我们怎么还啊？你这是要逼死我们母女俩！沈念，你跟阿宝，你不能害死！我还想着让你们一家团聚呢，怎么会逼死你？什么一家人？王五，这柳氏是你的女人吗？那这沈云福，不，应该叫王云福，也是你的女儿吧？是。不是，我不是他的女儿。血缘就是血缘，可由不得。王五，把你的女人跟孩子带走吧。啊，我这如月她欠了10万的外债，我才不要。我带他们走。落到沈武这种人手里，能有什么好下场？你这是街头杀人啊你！王五，带走。是。哦，这个贱人长得还有几分姿色，我带走之后就把他们卖到青楼，然后给沈家还债。这是你的事儿，跟我没关系。我不想再看到他们。啊，是。贱人，还不跟老子走？我。你做梦！老娘死了不得赶你走的！敬酒不吃吃罚酒的东西！还有你，跟老子走，
我爹是沈策，你不是我爹。跟你娘一样没良心！我天，收拾！走。走，在哪儿走？走。愣着干嘛？还不过来？这还差不多，跟在本小姐身边当一条好狗，本小姐开心了，还能施舍你几口狗肉。上一世，为了我娘，我这个真千金做了假千金侍女，受尽屈辱。这一世，我终于改变了命运。各位，今日是先夫祭典之日，发生这样的事，让各位见笑了。国公夫人言重了，这分明是有小人作害，算不得什么。是啊，沈将军常年出征在外，哪还顾得了这些啊？没想到这个不要脸的妇人竟然敢来闹事，真是自取其辱，自取其辱啊！虽说有人闹事，但沈小姐为负国公声誉，处置妥当，传出去必是一段佳话。是啊，巾帼不让须眉。是，国公有后啊！是。夫人、小姐，宾客都已经送完，退下吧。是。念念，今日之事是假的吧？是，那些话是我编的，那封信是我伪造父亲的笔记写的。多亏有你，不然娘都不知道今天要怎么办了。你爹刚刚被追封为郑国公，这声誉岂能受损啊？我维护爹的声誉，可不是为了他，而是为了我们。只要您国公夫人的位置稳固，我们就能守住这份家业。曾经我以为你爹是我毕生的依靠，为其倾尽所有，可不曾想他会这样对我。这男人啊，都不可靠，咱们只能靠自己。念念，谢谢你，谢谢你在娘写和离书的当日拦下了娘。谢谢你这3日的付出，娘会当好这个国公夫人，也会让你当好这个国公小姐。只怕是还不能安稳。为什么？这几日我在父亲的书房里发现了几封密函，父亲的死似乎不是意外。你是说，你爹是被害死的？谁这么大胆呢？父亲发现朝堂中有人跟北夷勾结，刚有些眉目，就被人害死了。父亲虽然死了，但是这偌大的国公府家业，怕是被人觊觎了。放开我！过来！10万两，老子这辈子都没见过这么多钱！
两个赔钱玩意儿。我一日夫妻百日恩。我呸！一日夫妻百日恩，你跟沈大将军睡的时候，怎么没想过老子？还让老子当这个便宜爹。现在好了，老子成债主了。我是国公府小姐，我不是你女儿，我要回去。小姐还做白日梦呢？你现在是老子的闺女。你们两个老老实实的在这儿待着，谁要是敢跑，我把你们两个腿给打断。明天我就先把你这还有几分姿色的娘卖到最下等的窑子里去。至于你嘛，养2年也能卖个好价钱。您不是人，您不是个亲闺女。什么亲闺女？她就是一个赔钱货。好好待着，老子出去喝几盅，好好想想怎么把你们卖个好价钱还债。你后悔，这不是让我劈柴，是我生不如死。我爹是将军，我爹不是花郎，我爹是将军，我不是花郎。岳父，我俩跟你们走了，你别吓娘。岳父，你是谁？我家大人是朝廷兵部尚书，奉大人之命前来帮助你。怎么帮？让你成为国公府的大小姐。真的吗？只要你跟我走，就能做得到。我跟你走，只要能报复沈念，我做什么都愿意。华御医那晚突然造访，帮了我们大忙。他是受皇后娘娘嘱托，我们理当表谢。宫中规矩甚多，切忌谨言慎行啊！娘放心，女儿已经记下了。皇后莫名相助是什么缘由？记得上一世，沈云福在宫宴上被太子看中，后来得太子独宠。这一世，沈云福可没有这样的机会了。事情便是这样。那沈家小姐沈念处事果决，步步为营，不仅保住了其母地位，更是将柳氏母女及其背后家族。他能看透人心，借力打力，将一场必败之局扭转乾坤，这手段确实高明。殿下，沈国公夫人和嫡女沈念交牌子入宫，谢皇后娘娘前日遣医之恩。可真是个聪明人。你去回禀母，我也去看看。是。见过皇后娘娘。苏夫人请起，沈小姐也起来吧。赐座。谢娘娘。前日多谢皇后娘娘照拂，遣华太医前往解围，否则我们母女二人定是要蒙受不白之冤。沈将军为国捐躯，你们母女不易，维护功臣遗眷，本是皇家应做之事。这就是沈念，抬起头来，让本宫瞧瞧。果然钟灵毓秀。听闻你能为母分忧，处置家事井井有条。回娘娘，臣女只是不愿母亲伤心，更不愿父亲身后清名被污，幸得娘娘洪福庇佑，这才侥幸周全。不居功，懂进退，很好。苏夫人，你教养了一个好女儿。娘娘谬赞。太子殿下到。来了。
儿臣给母后请安。纯儿来了，正好。这位是苏夫人，这是沈小姐。参见太子殿下。夫人小姐不必多礼，早就听闻沈小姐智勇双全，今日一见，果真名不虚传。太子殿下谬赞了，臣女只是尽本分。这没什么，忠烈之后理应保全，更应扶持。日后若遇难处，可告知姑或母后。正是，日后若有人再敢欺你们母女孤寡，尽管报与本宫知晓。臣妇叩谢皇后娘娘、太子殿下隆恩。不必多礼，起来吧。今日殿下看起来沉稳有度，实乃大康之福啊。他看起来确实比上一世更加沉稳。是啊，还有那柳氏，想必已经被王五约去请辞了。夫人，小姐，今日得知柳氏母女被兵部尚书赵大人进入府中。什么？千真万确，王货郎到府上要人，都被打断了腿。兵部尚书赵信廷，莫非就是他跟北夷勾结，害死父亲？还有，青州我族亲戚进京吊唁，现已在府上候着，几个族老在陪同。只怕不止吊唁这么简单。那是自然，父亲在世时跟青州本族并不算亲近，他们此时前来，想来是要逼你过继子嗣。过继子嗣？不错，唯有如此，他们才能名正言顺的瓜分或控制国公府。妹妹，这国公府娘是为你守的，娘只有你就够了。娘，别怕，兵来将挡，就算他们想要塞人进来，也得看看我答不答应。走，去会会他们。你今日就去国公府，以族亲的名义拿到爵位继承权。我是族亲不假，可是这沈炼霸道的厉害，只怕……沈念最擅长用大义压人，你是沈侧族兄，这就是大义。要是争不到，就去告御状。听到了吗？是。弟妹啊，测第1年早逝，实在是家族中之大不幸。你与侄女年幼，守着陆大人府邸和爵位，实在是艰难。我们身为族亲，不能见视不管。多谢堂兄挂怀，我府中一切安好。哎呦，弟妹，这话可就见外了。这过日子里里外外柴米油盐的，哪样不需要男人张罗？这文侄媳妇话糙理不糙，按照宗法，五子成嗣，爵位当由族内过继的子嗣继承，以保沈家香火不绝，产业不落外姓之手。侧宫这一支，总不能断了祭祀。师公言重了，过继之事还得从长计。不过，玉儿，你侧叔父生前最是隐柔，一定要向他学习，撑起门户，照顾好你的神母和念姐姐。多谢族老们费心了。先夫虽去，然我们母女尚在。加之陛下与皇后娘娘照拂，府中暂无需过继。糊涂！女子终究是外人，怎能继承家业？将来念念嫁人，国公府难道要改成别姓？列祖列宗在天之灵，如何得安？
你身为宗父，岂能如此自私？岂能如此自私？族老此言差矣。按照我朝历法，并未规定女子不能继承家业，更何况陛下已经封了我母亲为一品镇国夫人，执掌国公府名正言顺。至于祭祀，我母亲自会打理，就不劳国公远在青州费心。放肆！长辈说话，哪有你这个丫头插嘴的份？苏婉，这就是你教养的女儿，金牙利嘴，不敬尊长。神母，姐姐，玉儿虽年幼无知，但也知礼义，不敢奢望继承家业，只求能留在京中，替侧伯伯尽一份孝心，侍奉伯母，也好光耀沈家的门楣。哦，不知堂弟在青州时读的是什么书？可曾学过在礼法里关于陈条与立嗣的规矩？又可知道过继需要两厢情愿，更看重次子的品行，而不是一个随意的同性孩童即可。宗法礼制，岂由得你一个女手来制定了？唐伯父，礼法不外乎人情，更不敢违逆圣意。既然陛下将爵位赐给我父亲这一支，那么就该由我母亲和我这个嫡女继承遗志。若按照宗法，非要过继，难道说圣旨比不上族谱宗法？还是说唐伯父觉得陛下的恩典，我们沈家可以随意更改处置？哈哈哈！沈丫头误会了，我等绝非此意，是为你们的长远考虑。长远考虑。我父亲尸骨未寒，灵堂犹在，诸位族亲不思考着如何告慰我父亲的在天之灵，反而齐聚在此，逼迫我母女讨论过继分产，这便是族亲的帮衬，这便是显示宗族的情谊。只为本族长辈。话到如此，我便挑明直言：你们想要趁火打劫，便是选错了地方。国公府的一草一木都是我和我娘的，你们休想要染指半府。好一个尖酸刻薄的丫头！既然你如此不识趣，明天我等就去找陛下告状，看你能不能做得了这继承人。届时我会带玉儿前往，让全京城看看我们沈家后继有人。我们走。人们竟敢去讨扰陛下，皇后和太子虽看重法门，但这沈家之事，皇家也不便过多干预。看来他们背后有靠山，定是沈云子在背后作乱。不过，他们也翻不起什么。你猜的没错，他们在沈砚面前果然什么都拿不到。那就去告御状。沈念再厉害，也不过是一位女子，女子怎能继承家业？本官果然没看错人。我帮大人拿到国公府家业，也是在帮自己。还有，我要提醒赵大人，可别让沈念查到他父亲的死。他不会有机会。今日沈氏族老到御前状告国公府大小姐，此乃家事，朕不便插手，便将尔等召集前来，由你们自行商辩解决。若是沈氏族老占理，那便过继子嗣给国公府用；若是沈念得胜，
尔等便不要再提及此事了。谢陛下隆恩。不保护亲，不可以为人；不顺乎亲，不可以为子。天地君亲师，长幼有尊卑，这是古法之训。而沈念目尊长，眼无长幼，破坏礼法，品行不端，不配做沈家的继承人，就应该清除族谱，赶出家门。叔公对我说这些话，有些多余了吧？难道你承认你是这样的人？不知叔公可有听过这样一句话：长而无数者，老而不死，是为贼；老而不死，是为贼。陛下，仅此一言，便可知其品行。沈念，你为何说这样？回陛下，长幼有序是自古的道理，臣女也懂得尊重长辈，但臣女只尊重值得尊重的长辈。你是说他们不值得你尊重？古法说长幼尊卑，但也有说言传身教，和蔼可亲，品行端正，率先垂范，而这些根本就没有做到，简直是无礼！哪有女儿继承家业的事情？回陛下，臣女并非无礼，而是根据我朝律法，互婚律有载，互绝者其家业可以有在世女臣分。臣女父亲虽去，但母亲健在，臣女亦是在世嫡女，承继家业合乎礼法。法理之外，尚有宗法，女子终究要嫁。届时，这国公府是要落于外姓人之手。沈族郎此言差矣。本朝立法纪便是陛下治国之策，莫非沈族郎看来这宗族规矩竟大过律法？老臣不敢。再者，各位族老口口声声说为了沈家香火，为了我父亲的身后事，可我父亲在世时，你们又做过什么？够了，沈家事何必在御前喧哗？何必在御前喧哗？你倒是比许多朝臣更懂得律法呀。尔等还有何话要说？陛下，这女子张家终非长久之事。这沈玉给沈家嫡系血脉，品行端正，过继给侧弟这一脉，既能延续香火，又能保全沈家产业，不落外姓之手，此乃两全之策呀。本宫倒觉得沈念这孩子聪慧果决，颇有将门之风。郑国公为国捐躯，留下这对母女已是不易。若是再要强行过继，逼他们将家业拱手让人，岂不是要寒了忠臣之心？武后所言极是，儿臣以为沈小姐既能护家门不被外事所夺，自然也能守住父亲的基业。赵爱卿，朕听闻你还将这些人接入府中招待，你以为如何？陛下，这些人千里迢迢来京吊唁，却被赶出家门，臣只是不忍心看他们流落街头，所以才将他们接入府内。那就劳烦赵大人，让他们长居赵府，让他们长居赵府吧。陛下，沈家家事，臣本不该知会，但无子则嗣，这确实是救赎。回陛下，无子过继确是救赎。臣女想问各位族老一个问题：若过继子嗣，当以何人为先？
当然是血脉最近、品行最佳者。那沈玉堂弟可有其他兄弟？你什么意思啊？唐伯父育有3子，沈玉排行老2，长子沈觉年15，已考中秀才；幼子沈琦年8岁，聪颖好学。为何不选长子或者幼子，偏偏选12岁文不成武不就的沈玉？玉儿性情敦厚，因为沈玉最好控制，长子已有主见，幼子备受宠爱，唯有沈玉资质平庸，异于百步。若是过继，唐伯父便可借亲子之名，行掌国公府之实。到时候，这国公府的家业落入谁手，可就难说了。你胡说！小年纪，心思如此歹毒，竟这般揣度长辈。此的言论简直是无理取闹。女不教，母之过。就这还国公夫人呢，连个女儿都教不好。我如何教你，还轮不到你在这说三道四。别以为当了国公夫人就了不得了，你不过是运气好罢了。大胆！你对陛下亲封的国公夫人也敢乱言？启禀皇后娘娘，我只是……你说苏夫人运气好，意思是沈策就该战死吗？陛下恕罪，民女可不是这个意思。民女，朕看你就是这个意思，商辩不成便恼羞成怒，恶言相向。来人，将这2人拖下去，掌嘴一拜，以示惩戒。陛下，臣女并非贪恋家业，而是这爵位是父亲用命换来的，这家业也是母亲用嫁妆成来的，绝不能落入此等用心。好，朕便准你所请。镇国公爵位由苏婉暂代掌管，待沈殿出阁，再行承袭。臣女谢陛下。钦州沈氏本族不得再以过继为由滋扰国公府，若有违者，以抗旨论处。赵爱卿，臣在。以既熟知礼法，此事便由你来监督。若有族人再犯，朕唯你是问。臣遵旨。沈松，这般商辩下来，朕没有看到你半点为国公府，倒是另有所图。朕命你即刻离开，10年内不准入京。谢陛下命令。朕今日设下宫宴，本意是为太子挑选女官。现在闲杂人等离开，宫宴便开始吧。沈念，你也入列吧。谢陛下。陛下，臣知您为太子挑选女官，臣刚巧收了一名义女，才情卓著，容貌俱佳。哦，义女？朕倒是好奇，你收了个怎么样的义女？选上来吧。宣赵大人义女赵云福进殿。该来的还是来。上一世在宫宴上，沈云福被太子看中，选为进士。皇儿，你可有人选呢？父皇、母后，儿臣要选沈云福。此后，他便陪伴太子左右，太子对其情根深重，独宠他一人。
只是不知这一世他会不会还学神医。不是，改沈姓为赵姓，摇身一变变成赵氏嫡女。后见陛下，可真有手段。陛下，这就是臣的义女。皇儿，你可有详选之人啊？有赵大人举荐，太子未必不会选我。父皇、母后，儿臣之女官，当德才兼备，聪慧坚毅。今日儿臣见沈小姐应对家族之乱，护家门之志，可谓是真才情。儿臣使意，请父皇请沈念小姐为女官，随侍东宫切磋技艺。为什么？陛下为什么不选我？沈念，太子之意，你可愿意啊？能陪伴太子殿下左右，是臣女的荣幸。臣女定当尽心竭力。好，那便如此定下。沈念即日起为太子女官，可自由出入东宫。臣女谢陛下恩典。陛下，臣女还有一事上报。准奏。臣女在整理父亲遗物时，发现了几封密函，信中写道：朝中有人与北夷勾结，臣女父亲战死，许是与之有关，还请陛下明察。还有这种事儿？那几封书信现在就在家中书府中，臣女还发现了些线索，明日便进宫呈给陛下。好，那明日朕便等你的证据。若是属实，朕定不轻饶。是。该死！为大没有压住沈念，反而让她成了太子府女官，大出风头。沈念已经请奏陛下去查他父亲死因，还说掌握了实证。如果他明日真递交陛下，那就完了。坚决不能让他递交证据。那就只有一个办法，先下手为强。你的意思是？沈策战死，国公府只剩孤女寡母，今晚直接派人入府除掉沈念。只要他一死，苏婉一个寡妇不足为虑。国公府还是迟早能想法子弄到手。你是非要除掉沈念啊？我是想除掉沈念，但也是为了大人。是坐以待毙，等沈念明日递交罪证，还是先下手为强？大人自己选择。哼，本官乃是兵部尚书，岂能没有你一个女子果断？今晚我就派人进国公府，永除后患。果然是你儿张氏，手段如此凶险，我轻松能抢定。你听好了，一会儿傍晚差事以后马上撤退，绝不可以留下任何把柄，明白吗？放心吧。休息。三位侍卫，不好出事了！快！又是国公府只剩我们唯一了，他们自然不会放在眼里，这才冒险，却不知闯入了陷阱。拿下他们，留活口。动手！说，
是谁派你们来的？是谁派你来的？你就算是不说我也知道，是赵尚书、赵敬亭派你们来的。一是找到并销毁我爹留下的证据，二是杀我灭口。念念小姐，何必跟他多费口舌？我们有的是办法让他开口。一定要快，要让赵敬亭措手不及。是，来走。那几个活的都招了，是赵敬亭派来的。这些口供能抓住赵敬亭？来前太子吩咐，若赵敬亭派人杀你，便直接抓他，不留余体。也不知道尝试了没。我派出的可是精锐死士，国公府的那帮守卫根本拦不住他。那就坐等好消息。老爷，老爷，不好了，来了好多内侍，是来抓您的。什么？你，赵大人，我们又见面了。你好算计啊！白天在宫宴上故意那么说，就是为了引我上当。没错，事关重大，你自然会冒险。我猜，你这义女也给你出主意了。沈念，你心机太深，你不得好死！不是我心机深，是你太着急了，你巴不得我立刻死，这才中了我的圈套。念念小姐，人已经抓到，我等还要回去复命。赵大人，你们可以带走，他能不能交给我处理？太子吩咐过，全凭念念小姐做主。替我谢过太子。把人带走。你想干什么？我只是想让你们一家团聚吧。人交给你了，这次再让他跑了，你的命也别想要。是，小姐，这回我一定不会让他再跑的。你别过来啊！你别过来！贱丫头，绕来绕去，最后还是绕到老子手里了。回去我就把你卖到窑子里去。走，走。沈云甫，你没有任何机会。娘，赵敬亭已经伏法，沈云甫也得到了应有的报应，再也没人能威胁我们了。是啊，念念，这一切多亏了你呀。娘到现在才觉得这国公夫人的位置坐得安稳，这日子过得舒心。娘，我们会一直好好的。国公府是我们的家，我会守着它，也会守着你。我的念念长大了，以后娘就把这个家都交给你了。走。这一世，我终于改变了命运，护住了母亲，守住了家业，惩治了仇人。前路阴霾已然散尽，未来是掌握在我自己手中的锦绣前程。属于我沈念的人生才刚刚开始，只是还有一件事我要弄清楚。念念，
你还不知道吧？那天晚上可是纯儿让我派华御医到你府上的。我有件事情想请殿下帮忙。何事？我想请殿下派几位侍卫到国公府。好，殿下不问缘由吗？我知道你要做什么，自然不需要。殿下那日为何要选我做你的女官，而不是沈云府人？缘由我已说过了。就只是那些？那你觉得还有什么？你也重生了。